侬好，我是老鸭说。这里是东京都西多摩郡会员村的数码。这里还算挺漂亮的，这是九头龙大桥。九头龙那里是九头龙瀑布。哈哈，我朋友说这里会有自杀的人。九头龙大桥，看一下另外一边。啊，这里很多有摩托车啊，因为这个山道弯弯曲曲的啊，奥多摩周游道路，数码温泉，接下去呢就是泡数码温泉。1.1公里的路，现在是1:46。啊，今天早上4:10起床，坐电车转巴士，2个多小时吧。那8点钟爬到1点钟，5个小时爬山。现在安全下山了。这一带沿路风景还是很漂亮的，有很多骑自行车的、开摩托车的，还有普通到这里来开车玩的很多，有很多名车。啊，可能要金甲的，这个是九头龙神社。我去！啊，我们，这个是九头龙神社啊。九头龙神社，走，去九头龙神社看一下。这个位于桂园村数码地区的九头龙神社，始建年数不明。据说，在1336年日本的南北朝时代就已经存在了。九头龙在日本古代传说中是能带来降雨的神龙。这次登山啊，安全下山，谢谢。哎呦，这个像什么？谢谢观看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未完待续，下集更精彩。